图集演唱会哭著开场，萬芳创下纪录。萬芳时间仍然继续在走演唱会，图记者陈明安社，20001804.14。萬芳出道28年，终于在今14晚站上台北小巨蛋举行，时间仍然继续在走演唱会。一开场，他身穿白色洋装，大住赤脚从舞台升起，没想到一登台就爆哭，胸口不断起伏，看得出情绪激动。演唱会下半场，萬芳演唱完英文组曲True Colors 及 What a Wonderful World 后，嘉宾李英宏惊喜现身，为现场带来嘻哈风。他们合唱电影主题曲《爱上你》，以及男女对唱金曲《爱情现实批》，两人在舞台上轻松逗趣的互动，台下粉丝心情跟着嗨起来。